吃大肉，先来个小果冻。细嚼慢咽的吃，就吃。五花肉，Thank you.
刚出锅，整了皮。嗯，好吃。再喝不下来了。火鸡面，
大杂烩，这个是鸡胗，这个辣椒油可香了。大石罐，牛皮，太好吃了，这玩意儿，再压肚头。这鸡爪，这是鸡爪，炉前味的八宝凤勺子，过年不停发。麻酱面皮儿，那个公算啥能算，
那里边剩的饺子，把它吃了。Look.